那最主要成立习食平台的功能，就是希望说摊商呢，针对我们一些品相比较不好看，但是还可以有它的实用价值的，可以继续使用的，我们也用这个部分啊，透过这个来有一个习食平台，让我们弱势的家庭呢能够得到一些协助。另外，村里关怀据点的部分的用餐，也可以透过这个部分呢，也可以提供一个食材。市场收大了吼，1点到2点的中间哦，开放给咱的迄个公益团体每天来这里把这个储存的东西拿走，哦，那隔天又有东西会再放进来。哦，保持每天都有新鲜的东西在里面。公益团体也每天都有东西可以拿去照顾弱势。卖相不好，为了单调怕剩，所以阮就放咱遮习食平台互遮发展协会遮，阮有几啊个里来退过啊。因发展协会有这个构想嘛足好，来阮会当甲跟斗3工，这嘛是算讲我一种回馈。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市习食平台自108年7月从东菜市场开始布建，今年8月即将设立第19处，期待每一份食材都能妥善利用，将减少浪费的信念推广至社会各处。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这个习食平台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讲咱菜市啊吼，到休市的时阵吼，进前拢有一寡有一寡吼无卖出去，卖无还是卖相不好，小可客着，但抑阁真好用的，人去买人无买，结果呢，你也阁单调做厨余做粪扫，这是伤浪费，所以会当用的会当食，咱就爱捡拾，你就知影讲我做捡拾的所以我们用这样有捐赠冰箱我们建立爱心习食平台，把这些 NG 品还可以用的、很好用的、还没有过期的、很好吃的、很好用的通通冰在这个冰箱里面。那我们让社福团体就可以来取用这样子的话，一方面几款物件会当物尽其用；第二个，社福团体它减轻财务的压力；第三个，减少环保局很多这个生垃圾生粪扫还是厨余的压力，这个是不过会当食的未害、未发酵、未臭生去的拢会当用的，咱就来用这习食平台我是感觉讲非常感谢大家做用心的，把咱的东菜市打造成一个上有特色、搁上环保、搁上界赞的一个大家咱的市民朋友上爱来买物件的所在，而且感谢大家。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伙来关心。这个市集是由文化部、台南市文化局甲台南企业文化艺术基金会合作的“小男人饮食学习写作计划”成果发表，以空间经营、饮食设计、品牌经营、饮食餐饮、甲材料体验等5大主题，让小朋友得到职能。学习所要制作的饮食产品，用趣味又搁好耍的方式，带领民众认识饮食发展的目标。今年暑假的时候，第一次办了这个乐观型帆船的造船课程。那我们是从就是一片一片的木板，然后就是它已经是模组化的，然后我们让小朋友就是把它亲手钉起来，然后自己上防水胶，然后自己彩绘组成自己的一艘船。那这个船的话是由4个小朋友一起来造的，对。然后他们造完之后，他们会经过防水的测试，然后就是再把它放进海里，然后有教练带着让他们去航行。培养未来会当吸引零碳未来甲具备饮食竞争力的囡仔。小男人饮食学习计划号召24个专业职能，教导50位国小3年到4年的小朋友，透过实际参与，为当中认识饮食发展，甲关心环境知识。职人帮我们告诉我们要怎么把它做好，所以我们就是负责，他会把板子帮我们架好，然后钉钉枪，然后再涂防水胶。
然后你在这课程中，你觉得学到什么吗？学到了怎么组装一艘船。听说你们还有出海，然后去捡海上的垃圾吗？有啊，就是我们有去海上，然后游一下安平的山港，然后回来，然后拿网子去捞垃圾。其实帆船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好做，其实没有，就是直接把它放一放，然后粘一粘，其实就好了。没有，其实很难，要一块一块，还要把它搬完。像这块板子原本是平的，我们要把它整个压上去，然后才再钉上钉一钉。参与活动的小朋友得到永续节能的脚步，打造永续市集店家，成为一位有永续思维的专业小头家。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国小阶段囡仔活动发育有够紧，鞋仔时常损害，或者是伤小需要更换。但这笔开销对着关怀家庭来讲，也是一笔无小金钱。台南大湾北自14年前便开始发起公益爱心无鞋活动，号召有爱心的顾客做伙为小朋友无鞋。今年的关怀对象是台南市9所原住民学生，如此的善心付出，也让所有的师生拢非常的感谢。很高兴，远东百货呢，它这样子年年的来办理这样子的照顾弱势学童的一个活动，这是值得我们学习的。那第二个呢，我觉得这样子是一个热量，增加正能量的一个活动，因为这样子比大家一起付出，然后呢，把有爱心的人一起集合起来，然后呢，让我们更多的小朋友得到一个益处，那他们的学用品，包括他们的日常用品，都能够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捐助。第三点，我想这也是一个教育的意义，因为小朋友他们有受到这样子的一个帮忙，他们在他们心中有一个以后一定会慢慢的会有一种付出的一种这样子的回馈的一个精神。谢谢台南远东百货公司能送我们鞋子，还带我们去参观空军基地，还有下午还有手做 DIY 的礼物，非常开心。台南大湾北今年的目标是募得360双运动鞋仔，并将送予昆山国小、山村国小、永康国小、和兴国小、龙潭国小、台湾国小、大桥国小、西市国小、永盛国小等9所学校的原住民学童，大湾北欢迎各界朋友做伙来响应这个有意义的活动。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一名71岁男性合并有高血压甲糖尿病，在10天前曾经发生缺血性的中风，最近因为时常出现胸腔杂质、加呼吸的喘，而且心律不整嘛已经10多天。在靠药物治疗效果无好的状况，最近接受电烧，才重新找回健康。基比医学中心心脏内科医师李伟杰表示，积极的心率控制会用改善中风的风险，加心因性的死亡率。关于这个心房颤动，当然它容易产生这个心律不整，然后产生这个心脏乱跳所以它的产生心脏的血栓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它会根据病人的共病症可能增加中风的风险另外长期来说，它的这个心脏功能会下降所以在平常的一个运动或活动上，或者造成心脏衰竭或甚至死亡率的上升所以目前来讲，在这个国际上的研究有发现说，早期的这个心率控制这样可以减少病人的死亡率所以整体来讲，像越来越积极的去控制这个心律不整当然这个心房颤动如果做这个3D 这个手术它大部分都是在药物治疗效果不彰，或是病人不想要长期吃药或者是他吃药有一些并发症他那些心律不整的药，它的长期服用的话，它的毒性会比传统的这些用药来得更高所以在过往的研究中，这些心律不整的用药会造成一些问题所以才会有这个静脉的隔离手术。医师表示，肺静脉隔离有分电烧甲冷凝。电烧的原理利用热能来中断无正常的电位通路，让病人来恢复正常的心脏节律。加上现在还有3D 的立体模式，会用精准定位导管伫心脏的位置。
奇美医学中心伫引进3D 静脉隔离电烧的手术，半年来成功治好超过20例，不但会用降低病人的用药，而且嘛大幅度改善患者的生活品质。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疫情期间，为了消毒，许多人洗手洗到脱皮发痒。静心生技因此投入进口精油皂的贩售，希望透过进口精油皂机，让民众洗手抗菌，同时还能滋润保湿。而与中油多角化商品在来速咖啡贩售精油手工皂也有半年多，受到社区民众喜爱。但面对突如其来的疫情高峰，原本买咖啡送的是脸部美容保养，顾虑有人对在公共场合脱口罩进行脸部保养可能会有确诊风险，在疫情稍缓的暑假期间，改推买咖啡送亲子手工皂课程，一方面提升加油站的咖啡业绩，一方面也让静心生技的后疫情时代，透过多元创新的精油手工皂课程，结合社区客群做推广。其实，在疫情之后，其实我们这个美容的行业已经就是因为戴了口罩就没有办法做脸。那其实我们在这段时间的经营的时候呢，也非常的辛苦。那几乎想说啊，不然就找一个方法，怎么来接我们这段时间没有办法，就是说脱口罩的一些行动的美容哦，还是做一些美容护肤的部分哈。那我们为什么要来转介在这个精油皂里面？因为精油皂本身就是在做清洁，我们想它变成说让推广这个，让学员他们除了说精油皂学完之后怎么使用，然后教他们做一些手作，除了这一份的这个一些手作的收入以外，然后我们也让学员就是延续让他们经营一些这样精油皂，怎么在家里自己创业做小型的一个创业，或者说他们怎么在那个团购里面去做，跟很多团的团主呢一起来合作卖这些精油皂。国师的精油皂是很天然的，洗后很滋润保湿，是值得推荐的伴手礼盒。那疫情期间呢，我就跟公司批来卖给朋友，增加一点收入。为了让公司的收入不因疫情中断，原本主攻行动美容师培训的静心生技，不得不停下许多美容师的培训业务，转从零售精油皂，再到手工皂教学。除了来速咖啡，静心也与市民学院合作，让参与的学员有机会创造事业第二春。有一天我开电视起来，我看到阮隔壁里活动中心伊咧推广2度就业，2度就业伊内底都有咧讲到行动美容，有咧学精油皂，这是我真兴趣的，所以我就想尽办法去报名。我起头我是送给朋友。朋友感觉我这个物件真好，手工精油皂，所以又叫我回去做来卖，所以我就开始愈有信心，我做来卖朋友，卖朋友佮介绍一寡人。那最近我们课程都是把这些传统的精油皂，把它演成在生活里面。那像有人在蔬菜水果类，然后水果的精油皂。这个都一般我们在传统里面的精油皂是没有人这样子做过，但是如果说做成四方形的精油皂又没有什么特色，那我们为了让精油皂更活化、更创意，所以我们把精油皂也用在生活上，像我们的一些柿子水果皂，还有一些像我们的丝瓜皂，还有玉米这些做成很像我们生活上的这些模型，然后让客户人很喜欢这种东西。一场疫情让各行各业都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静心生技以正向的态度迎战疫情，努力发展不同的经营策略，既不影响原有客群消费市场，也能因应疫情创新多元商品。这场疫情目前逐步趋缓，我们的生活也慢慢恢复过往。想多份收入的你，或许能从手工皂开创出另一个圆梦的好契机。台南市美术馆的水陆艺术展，头一摆以女性的角度出发，邀请到18位女性艺术家展出印象经典的作品，囊括了非常多种媒材，包含油画、金工、雕塑以及摄影系列作品。展出的作品当中，以艺术家洪义珍的作品《无题》上为特别。两边是汽车烤漆，中间是这个亚克力的颜料。
他带给观者的一个经验是，就是你在他的作品里面可以看到自己的倒影，可以看到就是他的作品跟其他的不同的绘画概念去互动、去对话的这个关系。透过无同的角度来探讨当代女性所拄到的挑战以及传统的印象，同时让美术馆会当重新检视女性艺术家的创作。女性艺术家长期以来在艺术史或者是美术史当中是比较不受到关注的一群，但是我想在当代是一个非常不一样的视域。在当代女性艺术家的作品呢，能够就是在美术馆以这样就是非常大规模的方式得到关注跟得到展现的机会。然后这一次呢，就是也是这个脉络是从很久以前就开始的，比如说以前有 Guerrilla Girls 的 movement， 然后大家想说去重新检视美术馆里面就是典藏女性艺术家的作品，然后所以我们不仅是就是要提高女性艺术家在美术馆典藏的这个比率，不仅是要提升这个趴数而已，也是要让他们的作品。我们有藏品禁用、有藏品使用的这个机会，能够就是把他们的作品以完整的方式展现在大众眼前。这摆展览的作品会当讲是非常精彩。展览展出到明年2月28号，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往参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面对2050年净零排放的挑战，工业技术研究院持续伫真济产业当中投入创新减碳的科技，其中为了减少畜牧业造成污染，所以研发用本土所饲的藻类来取代进口的大豆、小麦等原料，并且模仿肉类的食物纤维来设计，不止外观同款，连口感嘛真成，食得出是以食物所做的肉。工研表示，目前新店已经有上市来卖。展品上面的物品可以把这个藻类的蛋白做成相关的 TPP， 就是这个城市的这些蛋白质，然后后面就可以给厂商去添加到里面做一个食材的加工。我们可以在类似培根这个案例来看这样的一个产品的展出。当然，我们现在跟很多不同的厂商都会陆续来开发不同的产品，那就是导入这些藻类的这方面的一个原材料，我们同时也有做一些真菌方面的蛋白质的生产。那这些好的蛋白质都是要导入这个食材里面。另外，过去纺织产业所使用的染料99%拢是化学合成的方式来生产。不过现在展现伫大家眼前，用牛仔布料所做的手提包，竟然是用微生物的技术来染成蓝色。用低碳无毒的技术来代替石化原料。那我们现在使用微生物染料，就是使用纯天然的葡萄糖，它是一个可以永续循环的料源。再者，我们的制程它是没有高温高压，就是常温常压30度C 的一个制程。制程的过程中也不会产生任何的有毒物质。那我们以微生物做出来这样的染料呢，它的化学物性、化性还有它的结构。跟化学染料是完全一样的，所以完全不会改变现在牛仔裤染色的任何一个制程，所以可以直接推广给厂商做使用。这样子。咱台湾有真济加工制造，甚至是高污染的产业，虽然扮演地方经济重要角色，不过面对净零排放的功课，一定要找方法、找机会，勇敢改变。台南新闻顾文吉、何乔邦采访报道。红毛猩猩咪咪边吃点心边享受保育员爸爸温柔的替它顺毛。有这个待遇的还有白犀牛西奇。保育员爸爸拿着大刷子，一边帮它抓痒，一边贴心检查它的健康状况。高雄寿山动物园的动物们每天受到保育员的悉心照顾，也与他们培养出了好感情。就是你在跟动物相处久了，因为每天都会跟动物相处嘛，那相处久了，当然就会有日久生情，就是会你们的感情就会更加深厚。看似凶猛的大型动物，其实也有撒娇的一面。尤其对着朝夕相处的保育员，更是从不吝啬展现他们的爱意。自然可爱的模样，令人看了会心一笑。
越来越认知他们的同时，会觉得，然后你会发现他们一些可爱的地方，或是他们其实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危险。你只要跟他们保持好距离，然后不要踩到他们的线，对，不要踩到他们的点，那他们其实并不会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危险。其实像有一些像犀牛这种大型的草食动物，其实也蛮黏保育员的。因为其实像一般人印象中犀牛可能它的皮很厚，可能没什么感觉，但是其实犀牛它蛮喜欢让我们的保育员去跟它互动，尤其是帮它搔痒。神气威武的狮子迈着优雅的步伐在笼子内悠闲散步。其实每个动物私下的个性都大不相同，有些小习惯更是只有亲自照顾它们的保育员爸爸才知道。狮子就是每只个性都差很多，像是你们刚刚拍的这只小型，就是它看起来很乖，就是它对于陌生人就是会磨蹭啊，然后会撒娇啊。但是他其实私底下不是这样子，他私底下是比较强悍、比较强势的，对，那这就很有趣。看着骆驼强强吃叶子的疗愈模样，保育员轻轻摸了摸它的鼻子，行动间满是宠溺。目前寿山动物园共有11位的男性保育员，其中最资深的已经照顾动物长达30年的时间。对于动物们来说，他们既是对自己宠爱有加的爸爸，也是陪伴自己玩耍的伙伴。保育员们用他们的专业及爱，让这些动物宝贝们都能健康开心的成长。记者潘志光、苏玉文高雄报道。原本都不是念餐饮出身的夫妻俩，由老板负责调制饮料，老板娘则专门研究各式不同口味的生乳卷。经过不断的努力研究，还有坚持，才有现在的成果。因为我跟现在都不是本科系这样子，那现在是摄影师，那我是造型师，但是我们都一直对餐点很有兴趣，所以我们就开始慢慢投入，但发现原来事情不是我们想的那么简单，才发现原来一个好吃的餐点跟一份好喝的咖啡，其实它必须要有一些坚持，然后还有你必须要学习很多的东西这样子，所以我们就四处去吃，然后尝试不同的口味，然后也转换成自己的口味，然后我希望我们自己喜欢的口味也是客人朋友们都喜欢的。其实我们虽然叫两光夫妻，但其实我们真的一点都不两光。我们在甜点跟饮品上面，其实真的就是有坚持在。那只是一开始我们真的以为开一家咖啡厅是一件真的很简单的事，这样才知道它必须要很多坚持存在。店内主打的甜品生乳卷，老板娘分切包装时就必须小心翼翼，才不会破坏软嫩的蛋糕体。在客人点单后，才将单片生乳卷添加各种装饰配料，湿润的蛋糕体搭配不甜腻的馅料，在网络上获得一致好评，也吸引更多人为了一尝这个幸福滋味而来。蛋糕皮来说，我比较在意的是它的口感的细致跟它的那个湿润度。然后再来就是所有的生乳的搭配，我们是尽可能不添加任何的香料或化学的成分。像是我们的可可也真的用可可脂啊、可可块一起去做。看网络的评价来的，因为我发现他们网络的评价真的非常好，客人都有很多感性的回馈，这样子就觉得老板都很用心的在经营这家店，所以我就很想要来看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今天点的这个蛋糕的部分呢是72%浓可可。然后我觉得它吃起来非常的浓郁，而且有可可的那种就是味道，但是因为它是72%的，所以让我觉得不会很死甜，然后有一点微苦的感觉，我觉得这是我非常喜欢的。然后而且我觉得很用心因为就是在生乳卷上面还有做一些小装饰，吃起来你就会觉得很幸福，因为你看到不是只有一颗圆圆的这样子而已，而是就是说它还有弄其他的装饰来搭配这样子。我今天点的是黑芝麻，就是黑芝麻的口味啊，因为他们用的料都蛮实在的，对，所以我就会每一种口味都想吃吃看。因为我都会就是有朋友来找我，我就会订给他们吃，对，然后或者是订到后面，他们就直接说，那个店在哪边，我可不可以直接叫他宅配？因为他们用的料就是口味啊都比较特别，也比较实在。甜品店就位在凤山市区与郊区的交汇处，老板夫妻俩特别用心打造像家一样舒适自在的环境，让客人能够来这里放松心情，在繁忙的生活稍作休息。我们希望说这是一个家的感觉，所以我们其实会希望说客人来到这里其实就放松。如果你是从都市来的，会觉得这里是可以让你放松，然后有一些花花草草可以让你舒服的。如果你是从乡下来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其实你会发现我们这个地方就是有都市的感觉，但是又有一种乡下的舒适感。然后我们也希望说客人来这里其实就是非常的温馨。
想要在生活中寻找小确幸，不妨来这里点杯咖啡，配上甜点，感受老板夫妻营造的氛围及环境，度过一个美丽的午后时光，就是这么简单。记者萧怡轩、蔡怡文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秦碧纯，咱再会。